好，同学们下午好啊！来，我们今天画一个新的构图，画个什么？我们画一个江南的，还是江南水乡，以江南水乡为题材的小品。我们今天画个什么三尺的啊？我们比4尺的稍小一点，画个3尺的。然后今天啊，注意什么？我们今天的构图是什么？也是一种平面的 S 型构图，它是添加了什么 S 加3段式这种构图。近景呢，我们以什么山石、桃花为主，中间是我们的小山村，后面是远山。好，我们根据这个小稿，也是啊，起了小稿以后，我们只是什么？只是一个小的稿的部分以后，把它什么增加和去减一些，根据我们的画面是不是？你放大了以后，很多东西需要什么变化一下。我们草稿只是个打一个什么基础的，还在这个里边去变化。看我们啊，今天这种山石结构，大家注意看，我把笔侧过来，大家注意看，这种皴法是我们什么画现在的山石常会用到的皴法。同学们好，同学们好，欢迎啊，欢迎同学们来。我们讲过这种皴法，是不是在我们的山石基础课上我们讲过？你看它的山石结构是什么？我们横过来一笔，再向下，这样的结构，大家看，它是一个横线过来向下，横线过来向下。这就是我们同学们常会问到的，老师，这个我们画这个山石，有时候画那种方形的，那种山石结构是什么山石结构？大家看，这就是我们讲的啊，常用到的折带，这叫折带皴。大家看，这什么？它和什么皴法经常结合在一起？我们折带皴，看这种山石结构，对，折带皴，它和什么皴法经常结合在一起？同学们，这种皴法，你看是横过来向下，是不是？然后还有一种皴法也是用什么？以侧锋为主的。对，同学们都很了解，对不对？我们折带皴常和斧劈皴相结合。来，你看，画出一个结构以后，你看是不是我们常会用到？折带皴，它的皴的方向，大家注意看，它皴的方向不是说，就是一种啊。我们比如说横过来向下皴，也可以什么？是不是向右皴也可以，向左边也可以啊？你看，我们这是皴，你看是不是？我们在山石的前面这个结构上就可以用什么？用斧劈皴。来看是不是？我这块向右，你看啊，这种结构是向右的。我再画一组，大家看，来，我在什么？在右边，我加一组山石，也是折带皴。大家看，这个折带皴我们是
向什么方向村的？来，你看，大家看，哎，现在这种村法，我们向左还是向右的？同学们看，哎，也是啊，横过来，是不是？你看啊，横过来一笔，向下，横过来一笔，向下。大家看是不是方向变化了啊？和我们左边的山石，它的村比是不是有了变化？大家看，这代村，我这个方向是向左还是向右的？能不能看出来，同学们？来，注意我们的用笔的方向已经改变了啊！哎，注意我们改变了方向。来看，我再画一组啊，还是同方向的。来，是不是？哎，同学们看我这方向是不是变了啊？哎，向左的，对不对？哎，方向变化了。我们遮带村可以什么？你比如说向右的也可以，向左也可以，但它用笔是一样的啊，也是横线过来，是不是？横线过来向下。你看，结合什么？哎，结合一点复 P。来，我们同方向变换，有向右的、向左的，把它结合在一起。这就是啊，我们讲的折带村。你看，在我们的现代化中怎么去运用？在暗部也是啊，它也要分出来，分出它明暗的关系，是不是？你看，这是一组啊，这是一组整块的大山石，到后面我怎么分出来？我在这个整块的山石结构后面，我加一点淡墨，你看就分出两组山石。你看，我们这也是，大家看，这是不是？这是几组山石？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能不能分出来？你看，我们怎么来区分？大家看一下，我就在我们结构线的后面加一点淡墨，哎，你看，加一点淡墨，两块山石。对，现在画的是3尺的啊。所以说我们这个山石画，不管是现代的还是传统的，你看，我们山石构成了我们主要的山石的主题，是不是？哎，然后再增加啊，下面就是来，我们在山石上面画一些小树。我也是啊，从近景的山石上面，我们先处理小树的墨色。
哎，根据什么？根据它的树形的不同，哎，有的树干我用什么？用双钩去表现，有的树干你看，哎，用单钩去表现。来，看我画的是什么？春天的啊。我们今天表现的也是春天的一个景致。这种小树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种小树，小树枝粗短，不是我们常见的。比如画什么呀？画别的树种的时候，都是树干呀修长。这种小树，你看这种树干呢，都是什么？哎，比较粗壮，小树枝短小。大家看，我们现在画的，哎，大家注意看，我们现在画的这个树啊，根据小树枝的形状，我们去判断。应注意，我们讲过，哎，树的不同的出枝方法，哎，每一株小树啊，是不是？每一棵树它的小树枝都有区别。对，你看，是不是？哎，桃树，哎，是不是它都有特点？同学们，是不是？我们的小树枝，你看，比如桃树的小树枝，还有什么杨树的树枝，是不是松树的？它的树枝都是不同的形状。哎，我们一看小树枝就知道，哎，我今天要画什么树种。这就是开始画的时候，我们学基础的时候一定要什么？掌握树的特征。每一个树种都是根据它的树干的不同、小树枝的不同，我们就把它区分开。看，我们注意这个小树枝是不是都是哎那种弯曲、短小？你看都是小树枝。你看，比如相对来说，我们注意什么？注意会对比上什么？我们常见的杨树，它的小树枝有什么？特别修长，一长一短，很明显的对比。还有松树，比如画松树的小树枝也是，画出树干来以后，一看就能知道，给它树干有特征。小树枝也是特别有力，哎，苍劲有力的那小树枝上面再画松枝，一看就特别明显啊。向后，哎，中间部分啊，完成以后，我们画什么？中间的，看我们这种小土坡怎么去画。来，我们画传统的小土坡都是什么？一个弧线过来，是不是？一个弧线过来，然后下边是个横线。哎，我们这个小土坡，看侧锋过来，我们多用什么？多用侧锋。看，
大家注意什么？哎，也要注意它下面啊，我们这个土坡的结构下面的，譬如靠近水面的结构，大家不要齐，一定要什么？要这种哎层次不齐的变化。你看，你不要一条线过来，是不是？哎，为什么要追求？一定要追求它画面的变化。还要注意，大家看，还要注意一点啊，我们这个中国画是不是一个讲究什么？一个讲究它用线的问题，用笔用线的问题。再一个就是什么？来看，一定要注意我们前面山石啊，大家注意看，我们前面山石和后边的土坡，它的墨色上有什么变化？大家能不能看出来，同学们？哎，我们看一下，哎，我们画中间的这个土坡和前面的山石，它在墨色上有什么明显的变化啊？注意看，是不是？哎，墨色淡了，对，近深远浅，就是我们近实远虚。淡墨就代表了什么呢？哎，我们虚的东西，是不是？哎，重墨代表了我们静静的实的东西，是不是？哎，一定要注意，为什么我们这个中国画的时候，它不是靠什么？不是靠颜色，是不是？它也不是靠什么透视，靠的什么？靠我们的一个是线的变化，一个是我们的墨的变化。哎，靠我们的墨的浓淡干湿，一个是表现什么？表现我们的物体的实质，再一个什么？表现我们的空间，对不对？越向后大家注意看，越向后它的墨有什么变化啊？到后面树，哎，我们前面树是不是用的墨也是重的？你看到后面一定要和什么呢？我们的山石结合在一起。大家看，比如说我们后面的土坡，我们用了什么？用了淡墨。我们想一下，这能不能用这个重墨去画这个小桃树？可不可以，同学们？哎，比如说我这个土坡我用的是淡墨，我用重墨去画这个小桃树，可不可以？大家看一下，哎，有的同学说，老师，我能不能画这个土坡？我用淡墨，我用这个重一点的墨色，我画桃树，可不可以？哎，看一下。对不？不可以，因为什么？要协调，是不是？你要分清它的前后空间关系，是不是？一定要和谐协调，要根据我们的远近关系。我们常讲什么？虚实有致，空间自生，就说的是什么？你墨上是不是？你有了浓淡墨的变化，你才会有什么？才会产生空间，才会产生距离。因为我们是吧，空间的，我们这个画面什么？是个平面的艺术，是不是？我们要在平面上构建我们的远近空间，是不是？靠的什么？一是靠我们线去构建我们的山石结构啊、树的结构啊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要靠什么？还要靠我们的墨的虚实浓淡，把我们的在平面上处理出它的空间来。所以说一定要注意我们的墨的层次变化，一直我们要讲。有的时候同学就说，老师为什么我的画就是说不活？
很多同学会问这个问题：老师，为什么你画的画就是感觉是活的？我自己画的时候，为什么感觉画面特别板？是不是？哎，不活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对墨的，是不是墨的层次掌握的欠缺一点？这个需要我们学的时候，开始掌握基础的时候，对于墨呀，一定要是不是多掌握一点？我们常讲，哎，是不是常讲什么用墨的调墨的方法？同学能不能想到？老师讲过啊，很关键的一步，我们调墨的方法叫什么？每次我们上课之前，有时候就好提醒大家，哎，我们开始画山石也好，画树木也好，先要掌握调墨的方法，很关键的那一步，3个字。哎，同学们能不能想起来？想起来，同学可以打在公屏上。我看大家能不能对我们的原来的知识点掌握了多少，能记住多少？对，你看，很多同学一说老师讲过啊，我讲过调墨的方法，对，就是一笔墨的方法。大家看，不管我们的前面山石啊，大家注意看，前面山石也好，还是我们的树木也好，大家注意看它都有什么呀？哎，有什么变化？同学们是不是都有浓到淡、有湿到干的这种变化？是不是？哎，都是靠我们的，靠我们刚才同学提到的一笔墨，是不是？哎，都是靠那个把它的山石，你看，大家一看这种山石，它不是一个墨色，是不是？你看有重的地方看一看，我们这块山石有重的地方到什么越来越淡，是不是？然后从湿的地方到干的地方，都是在这一笔中处理出来的墨色变化。所以说，哎，我们学习的时候，主要掌握的是什么？大家一定要心里要清楚啊。你看到后面，我们画后面的这个桃树里边，我安排一些，来，小房子，大家看，是不是？大家注意看，我们这个小桃树林里啊，桃树林的小房子。要注意，大家看，大家看我们画这个小房子用的墨，哎，大家看是浓的还是淡一点？你看，大家一定注意，你看我们画小房子啊，我们小桃树是不是？哎，淡墨，然后你看我们画里边的小房屋、小村庄，要用什么墨啊？要用浓墨还是用淡墨？大家一定想一下。来，同学们，哎，考虑一下，我们开始啊，想一下，哎，我们现在画这个小房屋，我们用浓墨还是用淡墨？来，用淡墨，对不对？哎，一定要注意啊，用淡墨，向后，来，后面简单的勾2个小树。好，对，你看我们画这个小房子也是，你得用什么？就得用淡墨去处理。大家再看，你这个画面，哎，虽然我们是什么很小的一个画面，我们3尺的啊，很小的画面，然后呢也是高了一下才这个1米，但是感觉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距离，是不是可不是1米的距离了？哎，至少也有几十里出去了。
好，来，下面我们就来画远山。我们画远山的时候，大家注意看，我们用稍微大一点的笔。哎，也是啊，淡淡的去画。先用什么？我先用点淡墨。有近景的，哎，下面比较靠前那个小山头，我先画出来。我们这个中国画很讲究什么呀，同学们？哎，很讲究留白。你看啊，我们利用什么？利用这种烟云云气，是不是？哎，利用这个留白之处，是吧？是不是烟云呐、云气这个留白之处，我们来什么拓展我们的画境，增加我们的意境，还有什么丰富我们的画面？就是为什么？哎，我们很多这个山水画里边会增加，哎，烟云，哎，向后，我加一点墨里边，我加一点什么？加一点花青。哎，远山，我们同学们用淡墨的时候还要注意什么呀？大家注意看，用淡墨的时候也要什么？虽然是以墨为主，但是也要有形。不要说我们画这个，你画远山用淡墨的时候就浑为一体，是不是？哎，浑然一体，一定要有什么？哎，也要有形。虽然是画远山，我们用什么？用墨去代替，但是也要有形。大家注意看，远山，我们这个古人呐，对我们的山是不是很崇拜？不管是泰山呐、黄山呐，哎，非常崇拜。就是说，山就是在他们心目中，哎，就是有什么？有一种这个玄的东西存在。哎，来，你看，越想远处啊，我们越画远山，向远处画远山的时候，你看，大家注意看，它的墨色也是啊，越向远处。嗯，越来什么？同学们看，是不是越向远处，它的墨也是越来越淡？这就是什么？哎，淡墨在我们的画面中就是什么？哎，虚的东西啊。我们常讲什么？近实远虚。哎，所以说处理远山的时候，你看，尽量我们不要用重墨。比如说，哎，老师，我们不是讲过什么浓破淡，淡破浓的吗？是不是？哎，所以说我们画这种题材的时候，不如画我们前面画那个，有时候画四十的大远山的时候，那种大的山峰的时候，可以用什么？用一点重墨，为什么表现它的山峰上的植被，是不是？哎，我们画这个江南水乡的时候，用这个墨破的时候，来看，哎，我用一点点笔尖上啊，调一点点的重墨就可以。
哎，来一点，稍破一下，好，区别一下是吧？大家这看，哎，区别一下两座山峰，一远一近，对不对？哎，这就可以，不能用很重的墨，哎，一点就可以。这就是我们说的啊，同学们，哎，我们讲过泼墨的方法，好，来，我们在水面上小船儿，大家注意看，小船了啊，我们画的时候，因为有什么呀？有前面的树还有山石作为近景的部分，大家看，还有什么？我们中景，哎，小房屋。所以这个画船的时候，大家注意看，以这个两个去对比，我们的比例怎么去画？有的同学就说不注意什么？哎，不注意近景、远景的它的大小比例，画船的时候有时候显得什么不协调，船画的特别大，有的画的特别小。你看近景的山石、树木，是不是你有了比例？中间的小房子你有了比例，所以画船的时候不要超过啊，一个是不要超过前面的山石、树木的这个结构，不要超过它，是不是？它的比例，你看有些房屋作为一个对应的啊，对应的一个这个景物去处理的处理那个小船简单一点，来小船棚。哎，小一点是不是？哎，对比一下我们的小房屋啊，也不要比它小，和它比例差不多就可以。啊，这小船也是，也算什么吧？也相对来说比我们的小房屋也比较靠前的位置啊。哎，简单一点，两条线，大家注意，它还有什么？哎，比如画船的时候啊，哎，要是一只船还好一点，我们要画，比如说两只、三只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有个组合。你看，我们画了三只船的时候嘛，哎，两个在一起，哎，一个单独的分出来。哎，我给大家在中间啊，哎，中间是个什么水面？我们增加一个小桥的位置。哎，我们小桥，你看，画一个小栈桥，就是说，看，哎，这种小板桥，画这个桥的同学注意一下，
画这个桥的时候啊，我们先什么呀？先把我们前面这个桥墩先画出来，然后再画桥板。你看，哎，这样去画。来，上面画完这个桥墩以后啊，再画上面的栏杆。来，我们倒影，下边就说啊，我们的小船的倒影，淡墨是不是？哎，淡墨侧锋，好。哎，我们山石地方来看一下，先把远处的倒影画出来。我们画倒影要注意什么，同学们？哎，我们讲过，画倒影的时候，有的同学很不注意，就是说画出的倒影比较什么？哎，比较死板。我们讲究画倒影的时候要注意它的倒影。哎，看，要注意它的，大家注意看，我们画倒影的时候要注意它的倒影。你看，是不是要注意长有短？是不是？哎，一定要注意有长有短。这都是什么小细节？是不是？哎，有长有短，这都是小细节，同学们好忽略掉。老师要如果不提醒的话，同学们有时候就好忽略掉，就说，哎，画出来的这个倒影啊，是不是都是一样长的？为什么一直追求什么？我们要追求有变化，不管是我们用线呐、用墨呀，是不是？哎，一定要哎一直在强调变化。我们可以自己这个练习的时候，同学可以，哎，你可以画的时候，你注意一下。我们先用什么？你先用一个比较齐的，比如说我们画倒影，你就画的齐一点，你先看一下，感觉一下，然后你再改变一下，像老师这样，倒影有长有短，你去对比一下就知道为什么。老师强调为什么这个有长有短。哎，可以实践一下，同学们可以自己实践一下。好，靠近水面的山石，稍加一点淡墨，靠近水面的地方，你看，好，也是啊。我们着色的话啊，淡墨一定要少一点，不要加太多，有一点淡墨就可以。因为我们的颜色里边是不是也会加淡墨？所以说，哎，我们画这个涉色山水的时候，
一个是擦的要少一点，再有就是淡墨要加的少一点。比如说画水墨可以，比如说我今天的画面我以水墨为主，你可以淡墨加的多一点。好，觉得老师厉害是不是？有的同学就说啊，老师真厉害，级别看啊，因为什么啊，同学们？哎，我们就是老师来说啊，画了什么？画了30多年，对各种题材呀、各种作品呀，是不是都很这个画的很多，都是有的经验。同学们也可以，哎，我们每个同学也可以像老师这样，也能达到老师这种程度，对不对？因为什么呀？哎，老师是嘛？哎，开始的时候也是啊，自己琢磨呀，学临摹的，是不是？然后再自己总结方法，摸索的方法以后，哎，把这些东西啊总结起来，我简化它。你看，把这些技法我得简化，简化了以后，我们再教给同学们，是不是？你就掌握的，是不是就和老师一样？哎，掌握的快一点，少走什么？少走很多弯路。哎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哎，提笔把这个山石啊，是不是树木啊？哎，就把它能表现出来，是不是？啊，来，我们开始着色。我们先调一个赭石的颜色，赭石的颜色我上到什么地方？来看一下，来，赭石的颜色我上在，你看啊，我们今天的上色方法，和我们平时的不一样啊，上的位置是不同的。来看一下，哎，上的位置不同，大家注意看，我们原来我们上赭石都上在山石的什么地方啊？和今天的着色方法是不一样的。来对比一下，来，同学们，我们对比一下，哎，我们今天的颜色，我们赭石上在了山石的，哎，哪个部分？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先分清什么？哎，先分清山石的明暗结构，是不是？哎，先分清它的山石明暗结构，我们再去着色。来，暗部是不是？今天啊，
大家看我们今天的赭石，原来是上在山石的暗部啊。我们今天的赭石可没上在山石的暗部，同学们看，近景的山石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赭石上的了。对，上在了结构线的左右啊，就是上在了结构线的部分。我用什么？用赭石，你看，沿着结构线我去上的。好，上完以后，来，我再调个颜色，花青。这个颜色也是啊，我们常用的，是不是？赭石花青是我们常用的颜色。来一点，来，我花青里边啊，大家看，我加一点，加一点什么？加一点淡墨。大家看，我们把这个花青色，我们把赭石加在了什么？加在了它的结构线上，是不是？它亮部的结构线上。哎，现在呢，我们把花青，你看，我加在了山石的什么地方？同学们，哎，看一下，来，是不是？哎，现在我们把这什么？哎，把这个花青我们加到了山石的暗部。好，暗部来一点。远山，我把这个远山的地方把它喷一下啊。大家看，喷了以后，我们这种染匀的方法，大家看，我把画面打湿以后，我染匀的方法，大家能不能看出来我们染匀的方法是什么方法？对，哎，同学们有知道的吗？同学们有知道的，我们现在染匀的方法有知道的，我们可以打在公屏上，就能想到老师今天我们染匀用的什么方法。大家看，对，是染匀。大家记住，我们要打湿的话，比如说我们想染匀的地方，我把它打湿。大家注意看，湿染匀的方法处理什么？哎，处理我们的江南这种云雾。
它也是表现什么？分的表现季节不同。比如说，我们画春天的、画夏天的，它的云雾的时候，哎，用什么？用湿染云的方法用的比较多。但是呢，我们要表现像表现秋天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哎，表现秋天呀，还有冬天的时候，我们用什么染云的方法？还有一种，是不是两种染云的方法？我们现在作品里边，一种是湿染云的方法，还有一种呢，我们画秋天用什么染云的方法？同学们，对，所以说，哎，我们染云也是什么？根据它的季节的不同变化，我们用不同的表现手法，是不是？我们讲究什么？哎，古人总结了我们上次的方法。春天呢，叫什么？春天，哎，但也耳如什么？耳如笑。夏天，苍翠耳如滴，就是我们夏天染云的时候，上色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哎，要表现那种水，这个下过雨以后啊，含水比较多的那种感觉。春天呢，就是颜色叫它明快、清新。啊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哎，我们湿染云的方法处理这个云的时候，云雾的时候，是不是它那种飘渺的感觉？是不是？我们容易把它表现出来，还有它的云的流动啊，流动感。我们在这个基础课里边讲了很多云的不同画法，这是我们现代作品里边常会用到的云的画法。还有什么？还有一种是干染云和湿染云的结合。好，云的部分完成，下面调一个什么颜色？来，再调个颜色。调个什么？调个桃花的颜色啊。属红，我们用什么？属红加白色。来，我们在这个同学们想了解的话，我们可以到我们的课里边去，哎，购买了课程以后，我们可以看里边基础课里边讲的云的画法很多种。第一种我们讲了什么？讲了勾云的方法，就是我们基础课，就是我们传统课里边会用到什么勾云的方法。然后后面就是什么呢？干染云的方法、湿染云方法，还有什么干染和湿染结合的染云的方法。我们在里边云的画法就讲了3种，对不对？我们就适合，比如说我们的画面适合什么一样处理云的方法，我们就用什么处理云的方法去处理，不是说强调的，是不是？这个画面就必须要用什么干染云的方法，这个画面必须要用湿染云的方法，也是根据我们的画面，比如我们讲的啊，春夏秋冬，是不是？你不同的季节，它的云的表现手法也是不一样的。
小尺寸的，我们里边小尺寸的都是束缚的是30×50的，然后里边还有还有一些小的斗方作品是40×40的小作品。大家注意看，哎，我们点的时候，对不对，同学们？哎，我们想学，比如说老师，我喜欢老师画的云，哎，我们就到什么？因为课里边讲的，哎，只是说一种染云的方法，是不是？哎，想掌握更多的染云的方法，我们到课里边去反复的去学习，老师讲的很详细。比如说，哎，施染云的方法用笔是怎么用的，调色方法是怎么调的，讲的很详细。我们同学可以反复的看，比如说我们掌握了云的方法，是不是？我们在画的作品的时候，为什么很多这个现代作品里面云的用法很多？我们刚才就讲过，哎，画面上增加了烟云、云气的表现手法，它对我们的画面是不是丰富我们的画面，提高我们的画面的意境，起着很大的作用。对，就像我们同学说的啊，我们基础课上就有勾云的方法、湿染云的方法、干染云的方法，还有什么干湿结合，是不是？哎，在我们的课里边都有详细的讲解。我们同学们很多都是这个老同学，我们都这个熟悉老师的基础课里边，是不是同学们？是不是讲的很详细？他们，哎，我们有老同学看到老师基础课的啊，是不是老师讲的语音的画法讲的很详细？是的话，同学们可以扣个是啊。有的同学就是说，是不是和我们的课里边讲的，这是我们还是学不会？是不是讲的基础课讲的不是很详细？同学们有知道的，我们可以哎告诉同学们，是不是？哎，老师讲的很详细，云的画法讲的很多。还有呢，我们前面也是啊，前面我们的小品课里边，比如说里边有什么荒山云海的题材，还有后边我们4尺整章的荒山云海的着色的也有，水墨的也有，里边讲云的画法讲的也是很详细的，不是说单在基础课里边有讲解，到后边我们的作品里边，只要涉及到云的画法，讲的很详细。不要担心，同学们，不要担心说学不会，有的可能新同学，哎，就是老师讲这个画云画的这么快，我能不能学会？不要担心，也是都是我们学习也是啊，都是什么反复的练习，不是说一遍是不是就能学会的？就要我们需要什么反复的观看，反复的学习。为什么很多同学我们拍了这个1号课，又增加到2课了？就因为有的同学觉得自己掌握的知识，哎，不是说哎自己想的时候，有时候绕的比较远，就是想就是方法呀，或者技法呀，掌握的不对，就需要老师什么，哎指点一下，省时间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们就是省了时间。啊，哎，我们后面也是啊，看这个颜色，大家注意看，我们这个颜色也是有什么变化的，是不是？对，把画画当做一个快乐的事。
我们同学们也是自己找到一个喜欢的这个事情去做，也是不容易的。哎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喜欢呢，当做一个什么呀？哎，这个提高自己的欣赏水平也行，哎，提高自己的文化修养也行，也是学习这个我们学习画画的过程也是什么？哎，提高我们的欣赏力，提高我们的创造美。好，大家注意看这个颜色，大家注意看啊，前面的颜色和后面的颜色，大家注意看，是不是有变化？我们上色也是和我们着这个墨稿是一样的，大家注意看，它的颜色也是，大家注意看有没有变化啊？来，对，你看，朋友们都能想到有什么变化呀？就是由深到浅，是不是也是有这种变化的啊？由深到浅，好，来，大家注意看我们这个颜色啊，我们常讲什么呀？我们这个古人总结着色放的什么？随类赋彩，是不是？随类赋彩也是根据我们的墨的浓淡去调节我们颜色的深浅变化。好，调完这个桃红的颜色，来水面的颜色来看，我来一点水面。水面用什么颜色？春天的时候和夏天不一样，夏天的水面大家注意看，我们上这个出去玩的时候也会观察一下，哎，夏天的水面和春天的水面有什么不同的地方？来，花青藤黄，来一点水面。好，打湿一下，我要大面积的水面，要大面积的上颜色。花青藤黄，加一点三绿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？哎，我们春天的时候，它的水面的颜色是不是偏一点绿色？而且它这个绿色呢，偏一点什么？嫩绿色。哎，让它颜色偏一点黄。来，到下面看啊，大家注意看，我们染水面也是要根据哎远近的关系，颜色有深浅变化。好，
来，我在什么呀？在这个山石的中间，这石和花青的中间，我加一点颜色。过渡颜色，我们在这个什么明暗之间，是不是？哎，山石的明暗之间，我加一点颜色。山上我们也加一点绿色。喜欢老师的作品，喜欢老师讲课的，可以啊，同学们可以什么？哎，我们可以拍我们的课里边跟着老师打卡，每天打卡作品，是不是？这就是需要什么？同学们只要喜欢老师的这个作品也好，喜欢老师这个着色方法也好，染晕的方法也好，是不是？哎，我们可以到什么课里边去学习不同的着色方法。这个学习也是我们怎么都要反复的，对不对？反复的看，反复的学。不是我们看一遍，比如说你看一遍就能学会的，是不是？每次我们学习的时候，比如说背古诗也好，是不是学书法也好，都要每天，是不是不停的练，不停的这个背诵，你才会记得牢。我们这个学画画也是，老师今天讲了什么技法，你今天记住了，是不是？明天你再去画的时候，哎，今天老师用到什么技法，是不是又会忘掉？所以说我们哎想哎看老师的课，哎呀，今天老师讲的内容我没记住，是不是？我们就可以打开我们的课程，随时去打开去看，想什么看什么时候看，想什么打开什么时候打开，很方便。来，倒影大家用到了啊，看倒影的部分我们在什么讲过啊？在我们染云的时候，画水呀，还有什么画这个点叶树的时候，是不是会用到这个颜色？大家看，画倒影，看这个颜色。生宣，老师用的都是生宣，不管我们3尺的还是4尺的作品啊，都是以生宣为主。大家注意看，我们远山，尤其是什么？注意看远山啊，它的墨的层次变化，在我们的生宣上才能把它体现出来。你在这个熟宣或半生熟里边，你体现不出来它的墨色层次变化、浓淡的变化，是不是？
来，来看一下，我们把倒影染匀完成以后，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桃花的地方，来看一下我们桃花的地方还需不需要加颜色啊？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前面这个课里边讲过，春天很多点桃花的这个步骤，比如说我们含苞，对不对？含苞欲放的时候，它的花是什么颜色？哎，如果我们桃花盛开的时候，它又是什么颜色？来看我们这个画面啊，大家注意看我们的画面，前面这个啊桃花，哎，我们看还需不需要加？大家对比一下。对，含苞欲放呢，我们加一点深一点的颜色，对不对？来，加一点，是不是？我们加一点，来。如果画什么呀？要画它的这个花苞，就是桃花怒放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什么呀？加一点白色。这样点完以后，大家看，哎，我加一点深的颜色，这样我们增加了什么呀？看大家注意看，我们点了一些深的颜色，是不是我们增加了花的什么部分？同学们，增加了花的，哎，对，你看，哎，一说同学们就能想到，增加了花的层次，就是说，你看对比一下，我们原来只是一个颜色的时候，它是不是它的花瓣是平的，只是一个层次，是不是？哎，加深了一个我们花的层次，然后我们的画面是不是就比我们原来的画面丰富了很多，对不对？哎。这需要我们注意什么？注意它的颜色的变化，是不是？我们一直追求墨色的变化、线的变化、颜色的变化。总起来，为什么服务啊？是为我们画面服务，让画面丰富起来、活起来。大家注意，哎，如果我们想什么画面后面啊，远处的小桃林的话啊，点的时候要注意和前面这个点也是有变化的。大家注意看，我们前面啊点的这个深的红色，相对后边来说
你看我前面啊点了一些红点，到后面你看，哎，有什么变化？好，这就可以了。对，因为我们现代作品为什么同学有时候好问这个老师什么是现代化，什么是传统画，它有什么区别？大家看，区别就是在什么？我们传统画就是有什么以线墨，叫什么墨分五彩，在我们的传统画里边，墨和这个线很重要。到我们的现代画里边，就是吸收了什么？吸收了我们的很多油画的色彩，是不是？版画、油画、水粉画、水彩画，哎，各种现代的这个表现手法，加到我们的中国画里边，形成了这种以色彩为主啊，以肌理呀，以它的这个透视啊，它的空间处理方法，哎，吸收了很多现代的这种手法形成的这种作品，我们叫什么？叫现代画。对，它区别于我们传统的作品很多地方。最明显的一点在我们的色彩上，对，多少大家记住，哎，点的多少有变化的。前面的我们的这个小桃花是不是小桃树上的点多一点？到后面啊，后面的时候不要说点的多，不要点的太多啊，点多了以后就和前面的桃树有什么？又融在了一起了，就它没有什么变化了。哎，一定要有一个是深浅的变化，一个是花瓣的多少变化，是不是？对，一个多一点，一个少一点。好，完成。大家又想，朋友们可以自己啊，我们在这个课里边讲了很多，就是说我们关于春天的着作方法。哎，比如我想画一些，哎，桃花盛开的时候，是不是？我们可以在什么呀？在我们这个基础上再点一些白色就可以，就形成了还多一个层次，是不是？还要多一个层次，比我们现在点的这个桃花还要多一个层次。好，基本上完成啊，基本上完成我们的着色部分。染了，同学们，我们房子染了啊。刚才我们染色的时候，先染了房子的部分，后上了桃花的部分。大家注意看，它的染色也是啊，它要和我们的画面协调在一起，不能染得太重，因为是远处的房屋，它的颜色也是淡淡的上一点就可以。因为是在什么，在这个云雾中的啊，在桃林中云雾中的掩盖的地方，是不是不要太明显？